然后这边有枪声。基本上没有麦克风，但是这个直播过程中不要把扬声器打开来。各位大家好，我今天要介绍的是这个直播当中会使用到的这个炒热气氛的音效卡，这个卡蛮大的。那这一款是大陆做的，这一款还蛮不错的，功能很复杂，有点复杂啦。就是说我等一下这部影片要教你怎么使用这个音效卡。那这个音效卡主要的功能是怎样呢？它第一个就是最常用的就是炒热气氛，譬如说这边黑色按钮有什么邪恶的笑声啊，什么笑声这些，按下去就会哈哈哈哈的笑，或者是一些那些搞笑的声音就对了。那除此之外，它还可以接那个什么麦克风的声音，也可以接手机的音效进来，也可以。那我们等一下又利用这一款来实际在这个电脑的 OBS 做操作，再用或者连在手机上面，连到手机上面去做做直播 ，OK， 也就是说这一款它可以产生的音效可以连接到电脑的直播软体 OBS， 也可以将这款产生的音效直接连接到手机的直播软体，比如说手机的脸书这个直播 APP， 直接当成它的音效。那我们这一集就要介绍怎么在电脑使用跟在手机上面做使用的直播的这个应用。好，首先在使用这款之前，我要跟大家报告要怎么使用这个按键，这个按钮这边的黑色区域就是一些音效，什么笑声啊，什么有的没有笑声啊，哭声什么什么的。好。那基本上我们就先看这边黑色，这个是我们主要会用到的地方。那这一款要使用之前，我们先打开电源。好，打开电源 ，OK。那我们这边也可以，这边的 Color Bar 这边是连接当你连接麦克风有声音的时候，这边就会跳出来。那这边的 Color Bar 是这边也可以连接手机的音效。什么叫手机音效？就是说你可以有一些声音，譬如说你要连接手机发出来的声音，比如说手机的 YouTube 的声音，可不可以灌进去？可以哦。手机发出来的铃声可不可以灌进去？可以哦。这样，当你手机铃声要灌进去的时候，这边就会动。好，那我们再跟你讲怎么使用。在使用之前，我们先介绍它的 I/O。来，我们把这个分到后面来看一下。这边有看到很多的按钮，这边很多人都不会讲很清楚，只有我们公司会讲。好，我建议各位大家。第一个看到电脑跟充电，我建议大家要做直播的时候用 USB 的连线连接到你的电脑。你要做手机直播，要怎么把这声音灌到你的手机？也请用这个 USB 的洞灌到你的手机会比较好。那我等一下会分别介绍怎么使用。好，所以这个洞就是数位的洞，就对，数位的连线。好，再看这个直播。当你连接到这个直播的意思是说，它的声音可以除了由 USB 输出之外，它也可以走有线的，走那种 3.5 的那种的线，连接到你的那个手机。什么叫 3.5？ 这个叫 3.5。注意看哦，这是直播，你就连这个洞，这边有几环？1、2、4环。4环啊，然后这个洞呢，也可以连接到你的手机，这是你的手机嘛？这个手机再接进来，这样子，这时候你音效卡声音可以灌到你的手机进去。好，这是第一个路径。所以这个路径是怎么样？这个是声音输出的，对他来讲是声音输出来的。好，在伴奏呢？你也可以将你手机上面的声音输入到你的，对他来讲是输入到这个音效卡。比如说，我要用我手机的 YouTube 的声音，我听到这个声音，这个声音，我可不可以将手机的这个 YouTube 的声音输入到这个音效盒呢？是可以的。所以这个路径就是将手机的声音输入到你的音效盒里面去。
OK， 所以这条路径是进去的，声音要进去的。好，那耳机呢？耳机跟这边再一个耳机跟音响这边，耳机音响就是说，直播在产生音效过程中，你可以监听。这时候它有一条树，这个头，注意看哦，这个头是几环的？3环哦，刚刚是4环的，这边是3环的。当你把它接进去的时候，你就可以透过耳机来监听。这个耳机不是耳麦哦，这叫做纯耳机，这叫纯耳机，不是耳麦。耳麦的话是有耳机跟麦克风叫耳麦，这叫做耳机。耳机就有几个洞，3环，1、2、3环，哈。然后再来，耳麦呢？耳麦就是耳机跟麦克风，那它的环就会长这样子，有4环。刚刚的耳机是几环？这是我们看到那个买手机送的那个耳麦的那个连接的那个东西就长这样的，这个就有3环，刚刚就有3环，这是纯耳机就有3环，1、2、3，而耳麦有4环，所以呢，这个耳麦就是接这个4环的这样子进来 ，OK。好，那话筒呢？话筒就是可以接你的麦克风。是接什么麦克风？接3环的麦克风，这有3环，这我们看3环，1、2、3，接进去的时候就可以当麦克风了。来，我们实物来看的话，我们会用到几个洞。我们的电脑 OBS 做直播，我们会用 USB 的输出，声音输出到电脑哈，然后呢会接一个麦克风，这边接个麦克风，然后呢会接一个伴奏，伴奏就是由手机的声音灌到这里面来。好，我们来实际做示范给大家看一下。这是 YouTube 嘛，那我们等一下把它灌进去。这样子。然后我们等一下示范那个 OBS 的直播，我们把它加入伴奏，也就是说，这个手机的声音可以灌到这里面去。因为这台的声音没有那么多嘛，我们可以做个辅助，这样子，就是多一个声音的来源就对了。好，然后呢，那个这个 USB 方就连起来。等一下把它接到电脑去，耳麦的地方把它接，这个什么话筒的地方3环的把它接进去，等一下接到电脑，我们来做 USB 把它拉出来，接到电脑里面去，这是电脑的 USB 把它接进去，好。这时候呢，请您到它的音效管理员去看一下。怎么到音效管理员？很简单，到这边滑鼠右键，不对，这边有个喇叭，这边滑鼠右键，然后播放这边按一下。然后呢，播放这边，因为你会看到一个喇叭跟 Real Tag， 把这个你插上去的时候，它会停止，它会用。请你把它这个你插上去的时候，它会启用，请你把它关掉。就是说，你的喇叭还是由你的电脑的喇叭出来就对了。好，那录制这边，你的麦克风会出现一个这个 MV 这个什么 APRV 这个东西，这个就是来自于你的音效卡，音效卡的声音。然后实际做直播给大家看一下，打开电脑 OBS， 好，你会看到是长这样子，电脑 OBS 长这样子。那我视讯来源，我就我公司的另外一个视讯来源，这是那个我公司的飞鹏180节区卡，我要做一个完整的那个直播给大家看一下，这样子，然后把你的摄影机接进去。
这是摄影机的 HDMI， 把它接进来，然后连接到截取卡的这个连接到截取卡。好了，我们很快的示范一下。来，我们第一步就是新增视讯装置，这些都很基本的。我们这期主要是讲音效部分，我们这期就赶快简单的带过。这个去抓这个 HDA video， 然后去抓1080p 60帧。好，这是影像。那声音的部分，请注意哦，截取音效输入，抓哪边？抓刚刚那个外接的，这个叫做什么？这个 MV 这个东西的，这是这一支麦克风那个外接的音效卡。好，看到有声音了，我们看到。好，我们把声音放出来给大家听一下。那直播过程中不能放出声音哦，我只是偷偷监听。输出，我试试看。好，来看一下啊、哦。再一次哦。然后都没有枪声，基本上没有麦克风，但是这个直播过程中都不要把扬声器打开来。直播过程中不要把扬声器打开，我只是说示范给大家看一下，不然会产生回音就对了。好，那这个时候，那我们的声音如果这上面已经不够怎么办？好，等一下，还有一个遥控器，这边还有附一支遥控器，它有声音的，比如说，再一次，好，再一次。好，就是这样子。好，那如果直播过程中不够声音怎么办？比如说我要用手机的声音当代替，里面的声音不够怎么办？这里的声音不够，音效不够，要用这个手机上面发出来。比如说我用手机发出一个 YouTube 的声音出来给大家看一下。有没有听到有手机的声音嘛？这可以从手机边抓声音。这个好处是什么？你看一下，我们在好，比如说你从手机上面可以去下载一些音效的 APP， 譬如说这个音效 APP 它有，我们示范给你看，这是我已经下载好的，它可以发出个，这是我自己从手机下载的音效 APP。哦，这个声音，这个上面的声音是由手机发出来，然后呢输入，对他来讲是输入到它的音效卡，再从 USB 输出到你的电脑这样子。好，这样就可以完成一个，可以用麦克风进去，然后呢可以从手机发出更特别的声音，额外的声音进去你的音效卡，然后或是从内建的声音。然后再进这个电脑 OBS 去做直播，这样子。好，这是手机，这是用电脑的部分。那我们来介绍用那个手机的部分。来，手机的部分我还是一样。如果你是用那个 iOS 的话，请你记得买这一条线不便宜，叫做 Lightning 转 USB 3转换器，这个东西不便宜。那你说网络上有人卖很便宜，几百块，那个是山寨的，不要买。这个原厂要1000多块，1100多块左右。好，那这个东西要怎么用？很简单，你就把它接进去，然后呢，再把这条刚刚的那个音效卡的这个 USB 的这个线，刚刚是接电脑嘛，那现在把这条线接到你的 iPad 上面。好，这是我们实际直播给大家看一下，我用脸书直播，然后我做个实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先
我们做直播看一下，我们直播给大家看一下，直播。那我们实际放音效，我们放音效，我们这边按音效，这样子，这边有音效，我们来放一下，尖效，喂，直播测试，喂，直播测试，声音测试，好，那我们再放一个 YouTube 的。就是这个声音灌到那个音效卡的声音做个测试，这个等一下会听到一个是老高的声音，对不对 ？YouTube 的那个声音，对不对？好 ，OK， 那我们来实际拿一下给大家看一下，然后我们就结束了，完成。好，我们拔掉，我们来实际听听看。直播测试，喂，直播测试，声音测试。看到声音都出来了吧？我是老高，今天呢是2019年5月1日啊。那么对于我们的观众来说，今天可能是一个很平常的日子。但是对于日本这个国家来说，今天是个这样子。所以我们现在都做了，用 iPhone 也做了实验，然后这个也都做了实验了。所以那一样道理，那安卓怎么办？安卓的话。我声音可不可以从 iPad？ 我们这时候角色换一下，这时候 iPad 当声音的来源，就是额外声音的来源，把它灌到，就是把刚才那个这个地方伴奏的那条线接到你的 iPad 上面去。接到上面去，这时候 iPad 可以当一个额外的声音的来源，灌给你的那个灌到你的音效卡。然后呢，安卓手机怎么办？安卓手机，请你准备一个这个，你如果是 Type C 的手机，你准备个 Type C 的 OTG 的线 ，Type C OTG 线接进去，再把刚刚接到那个电脑的或跟 iPhone 的iPad 的那个的 USB 的那个连接头接进去，这样子，这连接。这个我等下这个连接进来，我们可以用这个 iPad 当音效来源。那为了方便区别几件，我等下用 YouTube 的声音当做来源，我用佩猪的声音做代替。好，等一下，我先把它放出来。好，那我们等下实际做，我们用安卓手机做 YouTube 直播给大家看一下。Facebook 打开来，然后做直播，开始。好，开始直播嘛。那我一样，我都是这样压，乱压。好，那压，什么笑声啊、枪声什么的，然后再讲一下话。直播测试。好。然后呢，我这边放下佩猪的声音，好，这样子放进来。好，再一次直播测试，再放下音乐尖效，好，放那个什么音效声音。好，我们就把它停止了。开始了，你看一下。有没有声音都进去了？直播测试。等一下会听到个 YouTube 的声音，佩猪的。直播测试。好，就可以听得到。好，以上就是简单的一个介绍，就是说其实我们会用到这个音效卡的洞，我建议是用这个。电脑的这个 USB 出来，这是走数位的比较好。那一样的，这东西你也可以接这两个洞，就是这个直播，这可以同时输出给两个东西。这是走类比的输出，对音效来讲是输出声音输出到你的需要直播的手机上面，不建议走这边，因为是类比的，声音会比较没那么好。那伴奏就是可以将你另外一只手机的声音灌入到你的音效卡，当做是一个音效来源就对了。好。那耳机这个我其实也用不太到了，耳麦也用不太到。那这个可以接入你的那个话筒就对了，大概就是这样子。以上简单做介绍，谢谢。